现在咱们看到的是一般红木家具制作过程中呢，运用到红木家具柜门上那儿的一个榫头，隔角榫的虚榫，我们行内呢也叫双面隔角带夹皮的一个榫卯结构。这个榫卯结构呢是利用上有荷叶的边料出榫眼啊，另外一个边料呢出榫头，双面进行隔角，两翼对上面的一个边框料呢进行一个夹住夹合住，能有一个更高的咬合。然后边料出榫头之后，能利用这一段的一个余量卡扣住整个边框料。当家具组装上安装上荷叶之后，能利用榫头将它卡扣住这也就是咱们行内所说的夹皮的隔角榫坚固性是做柜门家具门板的最结实的一种榫卯结构。朋友们可以看一下组装好的一个形制。这个呢是我组装好的长边出榫头另外一个呢出榫眼，整体的给它进行卡扣住朋友们你们看一下我上下晃动左右力量感是非常强，包括斜角这也就是红木家具中最结实程度最高的一个柜门的组装榫卯。想了解更多红木家具组装榫卯，想了解更多红木家具的榫卯结构，什么是传统榫卯结构，厂家做的榫卯究竟是否是传统榫卯的，左上角给我点个关注。